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轰。那我们今天要抽球拍啦，我们感谢那个 Bonnie 给我了这支球拍，要我来帮大家 A 到福利，要抽给大家。那这支是 Bonnie 的8888AX， 要抽给大家。那怎么抽呢？就把影片看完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轰。那我们今天感谢 Bonnie 他们今天赞助了球拍，要来抽给大家以外，然后还有给我希望我能做一些心得的感想。那也谢谢 Bonnie 他们给我了一件衣服，然后 size 很不错，谢谢你们。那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今天拿出我们的主角吧，走。好，那这个是那个 Bonnie 他们寄来的球拍，这个是银白色的袋子。那我蛮讶异的，因为现在我以为羽球拍这种单支装的都是黑色那种，就是我们传统印象是黑色的，但是我第一次看到这种银色的袋子，所以蛮特别的。然后它这边是有做一些那个碳纤维纹路的，一些碳纤维纹路，所以算是一个比较特别的袋子。虽然对我们常打球，我们背那种大球袋，我们一次会扛三四支球拍的人来说，这种单支包的我们没有什么太多的兴趣，但是还是蛮惊艳的，因为很少看到做这种颜色，然后比较特别，还是会留意一下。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球拍。今天Bonnie 给我们的球拍是 Carbon 的 8888AX， 对。那这个是你收到球拍的时候全新的封膜，这个就是要抽给你们的啦。这个拍套它这边拿下来之后，你会发现它这边有送一些拍钉给你，这里会有送几个拍钉，不过这个拍钉送的蛮少的，我觉得蛮可惜的，因为它这个送的是九个拍钉，我刚刚算了一下九个拍钉。那其实一般像这个是76孔的球拍，它就是有76个孔，它送九个拍钉，其实真的连一圈都换不到，这是我觉得比较可惜，但是有送总比没送好，对吧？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外观，它其实外观你一看就可以看得出来，它底是有一个黑色的球拍当底，但是它中间用了这种金黄色的这种很像火焰的感觉，有没有那种火焰那种图案那种感觉，来做一些点缀，点缀地方蛮多的，中杆这边，然后这里，这边侧边，这边这个主要这四个位置都有做一些很像火焰的感觉。那你这种亮面漆加上这种金光闪闪的感觉，它这个反射下来，你会觉得这个球拍看起来特别的亮，因为那个金色会一直反光。那它这边还有一些白色的地方，所以这个白色的地方呢，主要是像它有一些科技的那种文字，对不对？它就会用一个白色的底，然后写在上面。所以主要来说，这个球拍只有三个颜色，就是黑底，然后金色加上白色。虽然我老实说，我比较喜欢雾面的球拍，但是以这个亮面的球拍来说，这样做起来其实不难看。那我们来看一下比较细节的部分。这个球拍我空拍去量的时候是85克，就是不含线，就是单纯现在这样的状态去量是85克，算是 4U 里面偏重，因为你知道重量它是有一个积聚的嘛，它不可能 4U 是代表一个重量，它是有一个正负的公差值，所以这个算是 4U 里面比较偏重的球拍，快接近 3U。 那它的平衡点官方标示是295正负5，那在我包上我把这个原厂握把布拆掉，然后包上我喜欢的那个龙骨纹握把布加上含线，这样子的话我测出来大概是300出头的这个平衡点。那它的中杆算是细中杆，那它的拍子呢是76孔的球拍，这我刚刚有讲过。然后这边内 muscle 的设计就是它这边有凹进去的这个地方，对不对？做了大概一半。那它的框不是这种破风框，所以它这个感觉，这框的感觉很像那个 A77， 有没有？就是 YY 新出的那个 A77， 它这个边呢，它这个框做的很薄，但是重要的是它这个地方它不是做尖，虽然框是薄框，但它这个破风的地方不是尖，但它也不是那种核心框，就是整个平面的，它是有点像圆弧，有点像 A77 的感觉，是圆弧形的，但也不是尖，也不是破风，我觉得算是兼具这两者之间吧。那它的售价，建议售价写的是6900，但是他们的官方有一个他们自己的官方直营的一个网站，就是售价是3000块。那你们那个详细连结我放在那个影片那个下方叙述的地方，就是如果你很想要对这些球拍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点进去他们的那个官网官方的商城去看一下这些球拍更多的叙述。那我简单来说一下这些球拍我打的心得，就是说它整个的挥重感蛮重的，因为它第一个我讲了它 4U 比较偏重，当然这些数据就是这个感觉是以我为主，对吧？如果你身体素质比我好，力量比我大，那当然你对这个球拍你会有不同的心得，对吧？假如说一个很壮的人，就是一个可能体保生啊或什么，他可能会觉得这球拍很轻，所以每个人状态不一样。那我讲一下，我觉得这个的挥重我觉得比较重，因为它是我刚才讲 4U 比较偏重，是超过我平常自己拿的球拍的重量一点点，大概是一点点，但是因为它头也偏重的关系，所以它的平衡点300出跟我平常拿的也多了大概快要10，
所以这个整个挥起来的那种挥重感比较重，再加上它这个框不是非常尖的那种破风框，所以整体增加了整个挥重感。你挥重最明显的就是你拿的时候，哎，沉，比较沉的感觉。但它这个中感不硬，它的中感我觉得适中。我唯一会觉得吃力的地方就是它比较沉。那比较沉的时候，可能像我做一些防守、做一些反拍的那种接杀球的时候，你那个沉，假如说一左一右，你这样子光拉到那边去的时候，你就觉得哎，因为沉的关系，所以有比较慢。但是它是缺点也算是优点嘛，因为你想想看，如果你今天力量、身体素质好，你把它挥得快，对吧？我可能身体素质差，我挥得不快，我防守比较辛苦。但是如果你今天，你技术好，可以把它挥得很快，哦，那就有差，因为它挥重比较重，所以你如果你能把这支球拍挥得快，就是意思就是你能驾驭这支球拍的话，那其实你整个球质，你的球会更重。再来就是它这个中杆，通常中杆是一支球拍的灵魂。那我打过很多2000以下的球拍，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中杆会震，你知道吗？中杆会震。就是你打完球挥完的时候，它在回弹的时候，这个地方一直晃，有没有一直晃？所以你会觉得手在震，会有震手的感觉。那这种东西当然是比较出来的啊。就是如果说你只打2000块以下的球拍，那你没有打过比较贵的球拍，你可能感受不出就是会有震的感觉。这种东西是要比较出来的。那因为我这样子打过，我可以肯定说这支球拍目前我打下来，它这个中杆抗扭是做得不错的，因为它没有太多震的这种感觉。好，那这支以3000块的价位，然后这种感觉不太会震手，舒服，我觉得 OK， 我觉得 OK。那这些球拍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它这个拍钉啊，就这个旁边这个孔钉，这叫我们叫拍钉。它这个因为我用我市面上主流的规格，就是因为我平常有在换球拍拍钉嘛，一般主流的规格是装不上去的，因为它这个做的比较瘦，你知道吗？它做的比较，它那个拍钉做的比较细，我随便拿一个给你看啊，我这个拿出来，然后我自己平常有一盒拍钉，因为我平常都有在换，主要是要保养球拍啦，因为通常穿四次线，我会全部换一轮，因为我一般这主流的规格，我知道你这样可能看不出来，但是因为我主流的规格拍钉是那个孔啊，直径是比它大的，它直径是做的比较细小的，所以一般的拍钉。就是市面上通用的规格基本上装不上这个里面的，这个大家你们要注意，就是它的拍钉算是特规的拍钉。如果你想要买这支球拍，然后你很重视这个换拍钉的保养的话，然后它原厂又只给你9个，那这个你可能要自己再去另外买特殊规格的拍钉来做更换。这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它拍钉不是做主流规格的，我一般规格的是装不进去的。我这边装到一半会卡住，不信我试给你看吧，有没有？我这边。这样压不进去了吗？压整个，我手好痛，压不下去，因为它这个比较胖，一般主流的比它胖，所以它这个洞进不去，然后太用力了反而拔不出来。出来了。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一个小缺点啦，就是希望未来 Bonnie 在做球拍这个方面可以改进，就是用主流的规格的话，那大家换拍钉就比较没有太多困扰。那我会觉得怎么样会适合这支球拍？第一个，因为我以前常常在那种评测啊，会讲说，我建议大家就是，如果你刚开始打球，你可以先试试看拿平衡型的球拍，拿中杆不要太硬的中杆去打。但是每个人身体素质不同，那有时候你也会去尝试说，我是不是能在进阶？我是不是其实适合重头？不，因为本来我推荐的是一种推荐，不代表每个人都能适用。那这种就很适合，就是你想要初次尝试重头拍，你以前没用过重头拍。然后你也很好奇，但是因为现在市面上很多重头拍比较旗舰款的，它就是头重以外中杆又硬，那很多人他第一次打重头拍他会觉得好硬，整个硬到不行，然后整个就是身体手会酸啊，或是力量打不出去，给大家挫折感比较大。那这支重头拍我觉得它是好上手的重头拍，因为毕竟它中杆不硬，这中杆真的不硬，然后它头又偏重的设定，所以假设你很喜欢重头的感觉，但是你又不想要中杆太硬，你想要尝试想要头重一点的，但是你平常就没有打那么硬，你只是想要试一个平衡点比较靠头的，那我觉得这支蛮适合你。那这是我对今天 Bonnie 的 Carbon 8888AX 的心得，希望对你们有帮助。好啦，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你可以在帮我影片下方按订阅，粉丝团也可以按赞来关注我最新消息，未来想要看什么样主题的影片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那我是小轰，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咯，拜拜。好啦，那我们今天又要送出这支Bonnie 的 Carbon 8888AX，
那我们今天要怎么送出这支球拍呢？很简单，你到我的粉丝团，我会有一个这个一模一样的影片的一个预告片，你帮我把那预告片分享出去，设公开，那一定要设公开，因为你不设公开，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分享，对吧？因为我不是你的好友啊，对不对？虽然我们是朋友，但是我们没有脸书的好友。再来就是你在下方那个预告片下方随意留言，想跟我小轰讲什么话啊？你想要问我什么问题啊？你想要跟我聊天，你想要讲什么都可以讲，随意留言啊，不要标记朋友，因为我真的很讨厌抽奖活动还要标记朋友，我就没朋友还叫我标记，所以记得随意留言分享设公开，我们一周后就抽出这支球拍给你们，加上它这个很精美的这个拍带一并寄给你，哇，那谢谢你们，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咯，拜拜。